他这个牛配的牛嘞，改下牛嘞没牛，他才卖的。你没有这么好牛家卖呀？对。嗯，他的牛估计是他的牛发情不太正常。我说有这个不是个喂养牦牛了不是？人工配不上，牦牛一般能配上。哦。我才敢卖。也是说真说嘞，配不上牛啊，这200块钱买也是赔钱儿。这玩意一怀牛，你知道一顶胎这都是2.67万牛，2.78万牛，真牛，有时候4个月5、6个月。所以说你肛门这牛都是贵的没一张，十八那开出好嘞，嗯，正常是17块多。这个配的小皮子呀，一个月收入也不少嘞。嗯，肛门一天闹百来十。肛门这肥子还少嘞。少的，嗯，刚闹我闹三月才。你上百万粉丝那样，我都真想嘞。上百万粉丝是比养牛不来的。这个是一个发展。我有一天还能百十块钱了嘞。嗯。你才到百十块钱，咱们这是看人也还不多。那个粉丝是卖钱的，主要然后播放量高，还有那种一天闹百十。是，主要是看播放量，你光粉丝多也不行，不值。粉丝多也不值，播放量高。对，小子你都翻一翻嘞。你要说哪个不值钱？说哪个？都是小人，你刚说这。哪个不值钱？这个白鸽菜那个，嗯，刚这会刚着呢。一个是他那身不摘。哦，给点黄的啊。嗯，黄鸽下的还带个物件儿，像刚着都真身了，一样大小能。哦，这个这样。差2000块钱甚至还多的。这还不懂这物件。红花儿，哥们儿，红花儿吃香，红白花儿，红花儿，大白头，两边有花花哨哨的，像刚着大牛刚着。哦，红白花儿。对，红白花儿，花儿花儿也正在也值钱儿。你看刚着碎花儿刚着牛，一门上先差点儿吃。到时候要那个一点也便宜点，啊。那个我这你不要太乱弄我这。啊。我这征询卖都卖了，征询不卖当时卖不成。哦，征询不卖我都这丢有几只丢的，有几都是等个货运刚卖的，都是两。那是征询卖，不是要不了不卖了。对。各位上货啊，你上货在这吃饭。不来。吃饭那都呗。今天早上听你的喜欢。对，你不是有我微信里是吧？哦，有。嗯，有什么事你随时联系。哦，不知道，教练你知道是。哈哈哈哈哈。点麦子啊。